记者杨新会台北报道，受到梅雨锋面、西南气流报道民众预期心理影响，连续2天叶菜类蔬菜都大涨，但也随助产地未受大雨影响，菜价今天跌多涨少，逐渐恢复平稳。不过水果反而上涨。台北农产运销公司主秘陆全利表示，蔬菜市场受到气候不佳、外市销售补涨与量增等影响，交易市况疲软。水果则是端午节前夕的关系，需求量大，价格上才会有波动。从第一果菜批发市场今日批发价格显示，叶菜类蔬菜进货量小幅增加，价格跌多涨少。青江菜从昨每公斤30元跌回25元，小白菜从昨每公斤23元跌回17元，艾菜从昨每公斤26元跌回22元。陆全利指出，蔬菜市场受到气候不佳、外市销售补涨与量增等影响，买气较弱，交易市况较疲软。若端午节前夕气候没有太大变化，供给量都是充足，价格上应不会有太大波动。至于水果价格，和昨天相比，整体价格则上涨，从 35.57 上涨到 40.2 元。上涨的水果包含小番茄、火龙果、柠檬、荔枝、梨子、番石榴、芒果等。涨幅较大的有番石榴从昨每公斤24元涨至34元，涨幅 41%。梨子则从49元涨至63元，涨幅 28%。陆全利表示，水果涨价主要是因端午节前夕的关系，目前节前的需求较大，价格虽然有些波动，但节后需求较平常化，价格也会回到常态。